的天哪，他去我家了！哦不，我的猫头鹰礼物！这个月亮雕塑简直是完美，你们怎么不把它给我带回来？有了这个雕塑，你们找来的那些垃圾就得全部给我送回去。你听到了吗？如果他拿到了猫头鹰礼物，就会把其他的送回去。真是太好了！你本来就应该把它送给其他人的。是啊，把它送给月之女会让你感觉好些，再好不过了。这就是我新月光巢最需要的东西，它真是太棒了，真是太漂亮了！它是我的。什么？所以还真是送给猫头鹰的礼物。既然如此，我决定要留下所有我偷来的东西，而且还要偷更多。等着瞧吧！我把它拿回来了。但是我们得阻止月之女。我们会的，没有问题。不管月之女去哪里，水翼小英雄都会跟着。他在那里，他直奔博物馆去了。水翼小英雄，我们出发吧！没有什么比得上猫头鹰女的那个月亮雕塑。继续找，飞蛾们。你就不能把他想要的东西给他吗？不，那个猫头鹰礼物是我的。好吧，那我们来试试这个超级猫速。快点，飞蛾们，我们还没有啊！什么？嘿！哦，现在音乐停了，我真幸运。好了，进行下一轮。果然又是我，我就说我很幸运。什么？还蹦了多少层？幸运女神再一次降临。太好了！哦，看呐，简直就是一个翻版的我。夜幕忍者每件事都能做到最好，可能吗？我们拿回蛋糕了呀！抓住他！你还真是不错，猫小子，你拿回了我的蛋糕。哇，快看这个蛋糕，菲比侠！哦，它真是太棒了。菲比侠不想要放大师蛋糕，猫小子，快点走吧。但是，哦。嘿，伙伴们，等等我！这是怎么回事？猫小子！接住了！那就谢了。哈哈哈哈！蛋糕我们拿走了。忍者们，小心别摔了我的蛋糕。真讨厌你们几个扫兴的家伙！那蛋糕是我的，再见了。等等，这次你又想干什么？再玩一个派对游戏？还是说你怕这次被我们打败？我害怕。好啊，我们来玩抢椅子的游戏，胜利者得到。不会吧？这是卡梅隆？是他是在梦游，他睡着了，但他在做梦，所以会四处走动。我们得把他送回床上去。是的，但我们不能使用超高速或带他飞回家，因为那样会把他弄醒，他会吓一跳的。把那些木偶还回来，月之女。哈，这不可能！你这小短腿，飞蛾们，让他看看你们的厉害！这个不好玩。啊哈，不，很好玩，这是我见过的最好的木偶表演。什么？赶
干得不错呀，小短腿。好了，有主意了。啊，飞皮侠！飞皮侠，你还好吗？还好，快去拿木偶吧。水翼小英雄，拯救世界，超级猫速！快去抓住他们！雄鹰展翅！飞蛾们，你们在干什么？做得好，水翼小英雄。木偶们还好吗？还好，但卡麦隆不好。我们以为你有麻烦，就留他一个人了。谁是卡麦隆？我只是想把那些木偶拿回来而已。卡麦隆在这儿干什么？谁是卡麦隆？他叫梦游。谁是卡麦隆？我们得帮他回家。没错，他比木偶更需要我们帮助。谁是卡麦隆？你还想干什么，夜幕忍者？你偷走了校车，难道还不够吗？不够。有了这些万能的车轮，我的忍者校车就能够翻山越岭去任何地方，比你那辆龟速机动车可要好太多了。我可以证明，飞比侠机动车比你的校车好多了。你要怎么证明呢？我们已经占领了你的飞比侠机动车了。什么？不！快从我的飞比侠机动车上下来，淘气的忍者们！超级猫速！雄鹰展翅！不要以为我会有空跟你们三个讨厌鬼在这聊天。我们走，忍者们！有本事别逃啊，夜幕忍者！为什么又一个人冲出来？如果你总是一个人离开，我们就没办法帮你了。你差点害得飞皮侠机动车被偷走，我把它藏起来了。如果不是你们总想着要照顾我的话，我早就把忍者校车给抢回来了。哼，那里，好了，我不用担心，我会解决的，而且不用你们帮忙。哦，我的天哪！飞皮侠，等一下！我们又得追着他跑。猫小子和猫头鹰女没必要担心我，我会抓住那个卑鄙的忍者。往学校去了，快跟上！这一下我抓到你了！呵，你以为你的小破车能追上我改造完成的超级忍者校车吗？哇哈哈哈哈！过来这里，你现在得走了。快停下！我们不是在玩捉迷藏。嘿，他去哪儿了？搞什么？抓住你了！我说猫小子，我觉得他是想跟你玩。是啊，他要是想做坏事，为什么还要跟你玩？跟我玩？看看他把这里弄的，这简直就是个灾难！基本上是你把这儿弄得这么乱的。不是。走吧，你快走吧。猫小子他很害怕，你不能这样把他赶走。必须赶他走！一个忍者在外面游荡，就说明夜幕忍者要做坏事了。我们要离开这里去找他。来则映像机。来找找夜幕忍者，千里眼。我什么都没看到，你那里呢，猫小子？没有，我也什么都没看到。糟糕，我破坏了脚印的图案，但是至少票没什么事。不用担心，我们能用其他方法找到那个坏家伙。是啊，当然，我们去音响机上查看。很好，那里还有别的好东西。
听起来好像有人在用话筒。无敌猫跳，无敌音翅，超级吸力盘。在那儿。金色话筒在闪耀，我的飞蛾们也会唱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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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我的天哪！你们快看，月之你居然把金话筒用在自己的演唱会上了。他的飞蛾也在跟他一起唱。我要去把金话筒拿回来。这一次就看你们两个谁可以帮上我这个大忙了。这样我就知道应该把票给谁了。我要跟你一起去，这时候就需要好朋友一起上。什么？无敌飞臂侠伪装术？我刚才把它听哪儿了？飞臂侠。哦，这儿可真臭，我们要尽快远离这臭味。那我们快上飞臂侠机动车，它在哪里？哦，你没有把它弄丢，对吧？当然没有，只是……你们好，水衣小英雄，或者该叫水衣臭虫们！我要打开我的变臭装置了，准备迎接无敌臭味吧！我们可以对付臭味的睡衣小英雄。我们没有飞臂侠机动车，也可以阻止罗密欧。哦，这些鸡蛋比之前的闻起来更臭了。那是当然啦，猫咪小男孩，我的变臭装置已经把它们变得非常非常臭了。也许该到飞臂侠机动车里避一避。他在哪儿？飞臂侠？我是说不需要上车，躲起来。这样。我是说像这样，应该是像这样。应该这样。躲起来就好了。哦，但是我们没有伪装术啊！我的天哪！我们得赶紧离开这里。跑！可怜的睡衣小英雄，一点难闻的臭鸡蛋味就不行了吗？用伪装这个主意很不错，但我们得待在飞臂侠机动车里才能做到。它在哪里？在那里。我马上就准备好一批新鲜臭鸡蛋给你们当礼物，睡衣小英雄。我不知道这样的臭味我还能承受多久。罗密欧闻不到，是因为他躲在他的实验室里。我真希望能在飞臂侠机动车里。快点，飞臂侠，带我们去找他。但是我们不需要它，因为那是控制系统的警报。我们去看看怎么了。哇哦，你们看见了吗？那束光是怎么回事？你们觉得这会不会跟丢失的望远镜有关？过去看看就知道了。坐我的飞臂侠机动车吧。又出现了。耶！千里眼，光是从那里来的，是罗密欧。又没射中，我应该只需要再往右一点点就能射中它了。天哪，我是说左边。我的天哪，他实验室顶上的是不是丢失的望远镜？我们去确认一下。主人，有客人来了。啊哈，是睡衣小英雄啊！你们是碰巧来找望远镜的？你为什么要偷走它，罗密欧？这不是很明显吗？我的宇宙激光要用到它。宇宙激光，好酷哦！我是说，你要干什么？我要用激光在月球上雕刻一张我的照片。在月球上？我就想弄在月球正面，很英俊，对不对？那是当然。等我掌控了世界，所有人就会知道我长什么样子啦。但你得先把激光对准月球。我正准备对准呢。
猫小子，你在干什么？我被卡住了，我想尝试操控翼龙追上你，跟你继续做朋友。但是现在罗密欧又拿到遥控器了。我们两个当然还是朋友。哦，这都是我的错，我应该早一点跟你和好的。哦，讨厌，谁在乎啊？猫小子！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。猫小子，我很抱歉，我要跟你和好。真的吗？哇！一切都该结束了，罗密欧，没人可以伤害我的朋友。快抓紧我，踢他，猫小子！我的遥控器！我想你应该是掉了什么东西，罗密欧。什么？不，别跟着我！这应该是近期内我们最后一次见他了。睡衣小英雄，一起欢呼吧！因为在黑夜，我们拯救了世界。就在这儿了，巨大的翼龙。哇，那个好棒啊！真酷啊！嘿嘿，是我啦！卡麦隆，这样不好。你上次也看到艾玛亚有多害怕了吧？对不起。就这样。康梦，没关系的，就只是个玩笑嘛。我接受你的道歉，卡麦隆。把那个扇动翅膀的家伙变小，给我抓住那个家伙，忍者们！救我！准备好变小吧，睡衣小英雄！千里眼！哇，你在干什么呢？有人在挠我痒痒！耶！哇吼！我又变大了。超级大力金刚手！耶！忍者们，拿回缩小器！猫头鹰女，靠你控制了！嘿！太好了，这个剑可以变大。太棒了！忍者们，不用管他们了，只要拿回缩小。什么？快跑！快跑！干得漂亮，睡衣小英雄！现在我们需要把一切都恢复到原来的大小。好了，我们来缩小缩小器，直到它小到消失为止。耶！睡衣小英雄，一起欢呼吧！因为在黑夜，我们拯救了世界。对了，那群讨厌的家伙们去哪儿了？我这边，向左一点，小心点，撞到灯柱了。啊哈！月亮球，回这里来！嘿，我们怎么慢下来了？那是因为叶之你的月光刺太强了。我知道了，我们需要团结一致。飞比侠，你用你的超级大力金刚手；猫小子，你用你的超级猫速；我会用我的雄鹰展翅。真棒，干得不错，睡衣小英雄。没用的家伙！
我们来刺破月亮球吧！超级大力金刚手！我们得尽快解决这件事，伙伴们。好，你们要干什么？不！耶！哇哦，成功了！耶，太好了！我的月亮球！震颤羽翼，我们做到了。但是玩具还散落在广场的各个角落呢。我们要把它们收集起来，放回原来的地方。什么？不，我的玩具，它们都是我的！停下！我是正大光明把它们偷来的，而你们还弄坏了我的月亮球！真棒！我要让它降落了，慢慢的降落。做得好！我就知道你能行，菲比侠。看，只要去尝试就行了。没错，飞蛾们，快点放我走，睡衣小英雄！该结束了，月之女。是的，我们拿到了月光飞船，你就没法偷更多的礼物了。这不公平！我从来没有过一个真正的圣诞节，永远都只有我一个人。什么？你总是一个人过圣诞节？天哪，那真是太悲伤了。嘿，你为什么不跟我们一起过平安夜呢？跟你们吗？是啊，我们必须把这些礼物和装饰品送回去。你能帮我们？那样大家都能过圣诞节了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好吧，我想。可上来吧，我们一起去拯救圣诞节！耶！啊！好了，这是最后一个了。太棒了，你能很好的驾驭月光飞船了，菲比侠。谢谢，现在我可以驾驭它了，我喜欢它。你真的帮了我们一个大忙，所以你现在可以拿回你的东西了。好的，但我想现在你们该走了。对我来说，圣诞节就算结束了。别担心，我们还不会离开，因为还有件事需要做。震颤冰冻住的羽翼。有2个小冰块。扛在路上，2个小冰块呀，真的是好冷啊！菲比侠，我有一个计划。等一下，我有一个更好的计划。真让人懊恼！要是我能够坚持自己的计划就好了，再加上我的无敌超能力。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，超级吸力盘！现在该实施我的计划了。你们要做的是尽可能帮我撞击罗密欧的冰豆。现在准备好做冰弹球了吗？啊，嘿，或许菲比侠的计划有点用。来吧，来撞碎这些冰吧！这些冰块人居然想要撞碎我漂亮无比的冰豆！现在我只有1条路可走了。现在我要让罗密欧看看如何在冰上行走。超级吸力盘！你好，罗密欧。用我的超级吸力盘，我能在冰上走得比你更好。在胡说！我的雪橇是由一个天才发明的，就是我，所以你这个笨头笨脑的家伙是绝对不可能打败他的。明白了。你等着瞧吧！冲啊，菲比侠！追不上我了吧？超级大力金刚手！不！抓到你了，罗密欧！耶！你要让
让蝴蝶们跟着你飞，猫头鹰女。飞碧侠，利用你的颜色。我明白了，猫小子。我们得想办法让蝴蝶们自愿的回到白天，要友善一点，再给他们一些喜欢吃的东西。鲜花吗？但我们一朵也没有。没有问题，超级猫速。不要拿着手指指着我，你们应该乖乖的听我的指挥。我说抓住他们。好了，睡衣小英雄，现在该把这些蝴蝶带回家了。温柔一点。你们好，蝴蝶们，想跟我一起飞吗？让我们往这边飞。看看我的颜色，蝴蝶们，快来，我变给你们看哦。什么？你们喜欢那些美丽的？没错，月之女。现在轮到我了。对于之前的事，我真的感到很抱歉，但是我努力找了一些花来给你们。这里，请跟我们走吧。就是这样，做得好，蝴蝶们，谢谢你们。什么？我的月光词怎么失灵了？等等，蝴蝶们，不能跟他们走。飞蛾们，你们在哪儿？飞蛾们，你们这些家伙在等什么？抓住他们！我说了，去抓住他们！你们这些没有头脑的飞蛾！你们好，你们也想一起来吗？你们来，我们会很开心。是啊，我保证一定会对你们好的。不！现在我已经没有任何助手了，这一点都不公平。哇，他们跟我的无敌猫跳一比，什么都不是。嘿，你这么做不公平！娜，哈！嘿嘿，是时候展示我真正的实力了。超级猫速，超级大力金刚手！嘿，你这样做也是不公平的。无敌猫跳，看这样做才能够获胜。我的睡衣小英雄招式才是无人能敌的。不可能，我的招式才是无人能敌的，所以我获胜。我想说我的招式才是最棒的，所以我获胜了。再一次，这里没有人可以比得过我。猫头鹰女才是获胜者。飞碧侠，猫小子，我们下不，月之女抓住他们了。哦，要不是因为我总想着打败他们，他们就不会被抓走了。嘿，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。第一队获胜了。看，讨厌的家伙们，看看我的飞蛾们运输战利品的速度有多快！嘿，月之女，你的飞蛾们不错，但是我敢肯定他们没有强壮到能够拿回那个最大的玩具，那个巨型大黄龙。什么？这简单，我会让飞蛾们帮我把这个玩具拿回来的。什么？不对，你们这群愚蠢的家伙！我是要你们一起合作，把霸王龙玩具拿回来，明白了吗，飞蛾们？伙伴们，你们在干嘛？我在开锁，那样我们就能出去了。别想着逃跑了，没有超能力，还是待在这里安全些。马上就能出去了，就差一点点。而且我们不需要超能力的帮助。不，等等，我要把你们的睡衣拿回来。是猫小子，你快点给我去抓住他！糟糕，猫小子，这一下他们发现你了。别担心，我会把机器人给引开的。无敌猫跳！至少我还拿着这个。哦，他用了无敌飞碧侠伪装术。哈哈，我还以为我弄丢了呢，所以你找到了我需要的东西，这可真是太好了。现在我有了丢失的那部分，就能激活机器人猫小子。现在什么都不能阻止我。睡衣小英雄完成了，完成了！我得做些什么才行。
干得漂亮，猫小子！我们出来帮你吧。你们需要超能力，我得拿回你们的睡衣。我一旦按下这个按钮，我的机器人就会待命了。别做梦了，罗密欧！嘿呀！什么？自求多福吧，讨厌的家伙！我干了什么？超级电脑组装成的机器人猫小子3个机器人可不行。救你了！给我把这只小猫关起来！哇，这真是一场灾难啊！现在没有什么能阻止我了！葛瑞·艾玛亚前来救援。什么？啊？